大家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下鲍鱼要怎么洗才算干净呢？鲍鱼的清洗和扇贝有异曲同工之妙，因为都是常见的海鲜。首先，最好是购买比较新鲜的鲍鱼，买回来是用清水浸泡一会儿，然后用刀打开鲍鱼的壳子，将鲍鱼肉从壳里剔出来。鲍鱼壳要仔细地用刀去剔，所以一定要小心，不要被刀割伤了手部，注意安全第一。鲍鱼肉取出来之后，先去掉不必要的内脏组织，然后准备一个干净的刷子，牙刷也是可以的，用小刷子蘸取清水，将鲍鱼的肉刷干净即可。鲍鱼的肉体和贝壳之间连接的部分叫贝柱，在贝柱边上有一团水滴形的阴影，则是内脏所在的位置，注意内脏和贝柱的大体位置，以便分解时可以精确下刀。您知道了吗？